老师，这个都出来的。对啊。给我。这一张是。这一张是活着的。往后传，传给博子。不要嘛，你抬头传了一二。所以发东西要压，不然会飞。好，来注意听。基本上呢，既然我是给你那么多点，对不对？我的目标就是要你也是没有啊。对。你也没有啊。我的问题很简单。我的问题很简单。用七二两，我用七二。太短。你要，我的问题很简单，你没有做这个动作的，请你站起来。你没有确实两个点，你没有确实两个点，按照顺序这样做的，请站起来。你不用担心我会骂你啦，我只是希望你自己知道，你就自己站起来。你不能一次连四个点哦。一次要两个点啊。一次连四个点的连线。你不能因为这四个点靠近，然后你就给他连一条直线这样。我喜欢这样。你是这么做的人。你这样做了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。会有，你这两个点连起来，另外两个点根本连不到。那是因为那个点还不够细，所以你会觉得你有碰到。注意听我讲，听懂我在说什么？好。你会想要四个点连，是因为你让你觉得那四个点很靠近，所以你觉得就直接四个点连起来。可是如果你真的这么做之后，你应该会发现，这两个点只是刚好擦过去而已，或是有让你碰到黑色的那一点点，不是吗？对。你不是真的通过它吗？对。OK 吗？OK。所以这不是正确画法吗？对。对不对？不可以偷懒。不可以偷懒。再来，你注意听我讲，来先坐下。我们实际上调查到的资料就是有这些资料这么多。你就是应该按部就班，按照顺序连起来，不是吗？当然，因为我不是第一次跟你们讲的，如果我的点够多的时候。好，我们有第三个颜色。当你的点够多的时候，它就会是密集连成的曲线，对不对？有第三个颜色吗？对不对？因为还有两个颜色。好，谢谢。你就会这样连成一个，就不会是一个折线嘛，对不对？我们把这个你画的这个图，这个曲线就叫做什么？那个就叫做抛物线，对不对？抛物线之所以会是抛物线的原因是什么呢？
抛物线是说为什么抛物线你抛出去为什么不是这样子走呢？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因为它的有力量在拉它，一直在对它做加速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才会一直本来想要往上，渐渐被人家拉下来，对不对？所以抛物线之所以会抛物线，是因为有地心引力拉它嘛。不然如果没有地心引力的话，它应该就直接这样子往前走就好了嘛。可以了哈。所以你现在画的这个曲线就叫做抛物线。现在我今天再给你们的那一张小张的放大版，它又再度的放大版。现在请你老老实实的从零开始，两个点两个点的连哦。现在确实做这个动作，每一个人都做，没有尺的站起来。有没有人可以借他？一定要有工具。哎，不好，那个工具不好用。麻烦你们去买尺可以吗？老师，这里还有一点吗？都有，那个点不是非常的明显，但是你应该看得出来。如果我老花眼都看得出来了，你没有老花眼应该可以看得更清楚。我看起来会痛苦，但是你应该还好才对。我用爱看照啊。你不知道该怎么连吗？好，老老实实的从零开始。渐渐的去量，渐渐的去连起来，当然你连的时候应该是抓那个点的中心连嘛。你这个动作做完上下，它是不断的放大。昨天我放大一次，今天又再放大一次，总共放大三次。明天还会放大吗？不会。如果今天画的好，你就会有一个发现，你就是一定要老老实实的做这个动作，一定要两个点两个点连。你，两个点两个点连起来，然后你在连的时候 ，Hello， 你怎么速度那么快？还在。我给你的图有两个放大版，知道吗？上面一个，下面一个。你今天拿到这个小张的，对不对？不会，继续。好，继续。还有左边，对不对？你那支笔太粗了，你用圆珠笔。你等一下，下个去我们班借那个，我有给他们准备一个削铅笔机，你可以用削铅笔机把它削。我叫你从零开始，你就从最上面开始。你旁边那一个。同学，我们在画这个，我现在发的，没关系。要对准哦，上下都要画。下面看不到颜色，看到铅笔了。没关系，你就是还是都画过。不管你画下去有没有看到圆珠笔，有没有看到铅笔，就是还是两个点两个点把它连起来。下面这个也要连。所以这个要跟这个一样。你对一样，两个点两个点连。两个点两个点连，这边不是一个点吗？这边不是一个点吗？我要画中。好。有，我有看到。这个铅笔还细啊。两个点，你下面的，你也画好了。速度最快的是它，而且画得很漂亮。如果我再放大呢？对，很明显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应该很清楚，其实上它有真的贴吗？它没有真的贴哦，对不对？我就是让你实际上操作过一次。它
再怎么小，这个它其实还是没有贴。可是依你的笔触去画它，它已经没办法分，已经没办法用你的解析度。如果是用，已经没办法用你的那一支笔，你现在画的那一支笔来分辨它的解析度的。你的笔有一定的厚度，已经没有办法呈现出那个放大之后的它的差异了。用显微镜看，显微镜看也要看显微镜的那个放大倍率才有办法看得到。嗯，要调过哦。来，每一个人都要完成哦。好，你已经完成的人，请你去看回去我们的。对，大本的那一个，一开始我发的那一本，请看第六页。哎，第七页。我们直接看第七页了。直接看第七页。你已经完成的，请直接看第七页，然后马上写，慢慢看就好，没有那么容易哦。这一页如果你会，大概就已经会超过一半。那你画好的你就放旁边，我看一下而已。电风扇会吹，所以你要稍微压一下。对，它其实你会感觉到，它事实上为什么要叫你们从这里开始画？你会感觉它其实是越来越往上，对不对？所以事实上，它不是真的贴，它只是我们的笔的解析度已经没办法分辨它跟它的差，那个差距已经没办法被看到了，看不到了，因为它对不起，完成的人，请你去写第七页，把题目看清楚，把题目看清楚。你画的时候哈，基本上这个工具是不好的，这个工具是不好的，因为它没办法贴，它没办法贴，你必须要反过来这样放，啊，这样放刻度等于没有功能，所以你要再买一把尺，懂吗？因为你工具不好，你所画出来的东西就会差异很大，它画起来的图跟你比起来，它的图就画起来就很漂亮，你也出来出去，因为你不好对。然后你在画的时候，应该是这样，这个点跟这个点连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刚刚是选择这个点来跟它连的话，等一下你应该是从这里开始来跟它连，对不对？就不会岔开的感觉。像它刚刚这边就有点岔开了，但是不太容易，我知道。基本上他们两个应该同一个点，对不对？可是你有点被岔开了，理解的意思吗？因为它应该同一个点，所以它应该同一个地方跟别人画，好、哦。好。好，抱歉，暂停一下，我把刚刚叫你们画的那个动作稍微做一下收敛。收敛。对，我要你们做这个动作的目的是在，我要你们做这个目的的动，我现在请你们哦，我找几个人上来画 y 等于 x 平方的图形的那个抛物线，那个要怎么画？这样。我已经从昨天开始，从第一个最大的图，对不对？放大、放大、再放大，连续让你们画了四次喽，对不对？然后现在我们这个是正常版的，可以吗？不是放大版的。然后请你来把那个图画出来，了解我在讲什么？好，我找几个人上来画，我看你们画出来会是什么样子。然后你来检查他们画的好不好，这样。你来检查一下他们画的好不好？来，五号、十号、十五、二十、二十五，上来。来，赶快上来。那其他人呢？请你在笔记本上画一次。
每一个人都画，然后老师请画。我再讲一次，我们昨天有画了一个最大的，哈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再把它放大、放大、再放大，连续画了四次。我们画的都是同一个图，画的都是同一个图，都叫做 y 等于 x 平方的图。笔记本上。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只是请他们画一个正常版的，因为我们不可能在考试的时候或是在画给人家看的时候，每次都要有办法放的那么大来画，没办法。所以我请他们上来画的是正常版，可是因为我们已经知道图形的长相了，所以他们在画的时候应该要怎么画才叫做正确的画法。我请他们五个上去画，感觉就好。那你们其他人在下面画，来，每一个人都要画，每一个人都要画，每一个人都要画，你画的一级棒，赞，画的很棒，每一个人都要画，好好的画哦，你还没画，还在想，不对 ，y 等于 x 平方呢？你画的那个叫做 y 等于二 x 吧？不用涂掉，不用涂掉。你不应该涂掉。直接画而已哦，我们有要描点哦，直接画而已哦，直接画就好，直接画就好。你要描点无妨啦，可是我现在只不过要你要直接画而已。他就直接画而已，而且画了一个超漂亮的图形。我再强调一次，我们画的都是同一个图。从昨天的那一个感觉，你会讲感觉到好像变化很大的那个图，到我把它从那个最底端那边不断的放大，今天又让你们画了两次。现在我们恢复到原状，就是平常正常的大小。你会怎么去画这个图来给人家看？要怎么画才叫做正确画法？这样，你完全没有问题，你就进行这一页。赞，赞，大一点，另外再画大一点，画太小了，不好，不好，这个地方不是这种感觉。不是，不是，感觉没有画出来。你好好的，好好的去想一下，我们，你，请你去看。你画过的，我昨天到今天的那两张，请你看看你刚刚才画过的图，再对比一下你现在画的图，这样的画法对吗？大胆一点，直接画而已。Hello， 这不对，不对。y 等于 x 平方的图形 ，y 等于 x 平方的图形是抛物线的图形，你们两个画出来的是一条直线。切线的那个哦 ，y 等于 x 平方，不用擦掉，你们不能擦掉。你们两个画错就是不能擦掉，因为你要留下来告诉自己这个不是它。我再讲一次，我们在画这个图，我要请你们，我请他们画的跟请你们画老师在画这个图。我只不过是把这个图把它放大变这个，不是吗？对啊。再把它放大变这个跟这个，对不对？对啊。然后我现在请你们自己画，这个是我用电脑画给你们去描的嘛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。你要画这个还要更小的，随便你，看你呢，随便你，尺寸你可以自己决定。反正就是在没有我的帮助之下，你怎么把那个图形画出来？刚才跟我讲呢，你怎么把那个抛物线画出来？还不错，不够好，可以了吗？你有抓到重点？不对，不对，还没有修正。
不对，好，你们蛮多人都不知道我的意思的，包含黑板上的。好，来，请你们先回座了，谢谢。不用画了，在哪里？好。你直接上来利用他的，直接画，或者是你自己画也可以。我们看他怎么画，他画的最好，而且也是最快的。注意看他怎么下笔的。好，他下面画的比这边还要好太多了。黑板上不好画。这个地方，注意看哦。你现在要呈现出它的图形，你就要假想成它已经无限多个点在上面，可以吗？所以你现在画的不再是折线图了，你要把它完整的图画出来，完整的图画出来，它就连成一条曲线，不是吗？那你怎么呈现那一条曲线？你怎么呈现那一条曲线？重点在哪里？重点在下面这里。下面这里再放大、再放大、再放大的时候，你要画出那种跟下面那一条线非常贴近的感觉，不是吗？嗯。这个一画就不对了，不是吗？这个有贴的感觉吗？它这个画法有跟下面贴的感觉吗？它这个上面的所有人都是在画折线图，上面的所有人都在画折线图，啊，因为你们没有弄懂我的意思。这个也是在画折线图，这个是全部的里面画的最好的，但是呢，这个地方画的还不够好，因为这个地方它让我感觉到它是直接这样就上来了，这样这边就直接上来了，没有贴的感觉，了解在讲什么吗？因为你很清楚这里应该是很贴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在非常靠近你的地方，它几乎跟零；在非常靠近你的地方，我有放大版，放大版给你看。在非常靠近你的地方，跟这条线是贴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对。理解我在讲什么？可是它是一个最精准的画吧？这个谁画的？举一下手。好。来，你们要学它怎么画哦。我跟你讲，它怎么画的哦。它知道我们要画 y 等于 x 的平方。你们两个要注意哦，因为你们完全忽略它。好。他要画 y 等于 x 平方，所以他知道零的时候零，对不对？他知道一的时候一，他只差这个表没写，他知道二的是多少，他也画到九，三的时候是多少？然后他知道左右两边对称，对不对？所以负一的时候对到一，所有人要注意听哦，哈。负二的时候对到四，负三的时候对到九，所以他做了一个抽样，抽样一，抽样二，他这边好像没抽哎，你有没有抽？上面有没有抽样？有。啊，为什么这边有打叉，上面没有打叉？好，所以理论上来讲，他应该这边有，这边有抽样，这边有抽样，这边也有抽样。然后他再用平滑曲线连起来，对不对？用抛线把它连起来嘛。他唯一的缺点就在这里而已。这边应该再往下贴一下再上来，往下贴一下再上来，这样的感觉才是对的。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请你们，我看一下有没有地方可以让你画这个。请你使用他的画法，请你使用他的画法。不用，不用，不用。那他怎么画？我跟你讲，他这边刻度全部没有。看黑板了，他如果是使用这边的刻度，我就会觉得有点怪怪。可是因为他这边刻度也都没有写，所以其实也还好，因为他刻度都没有告诉我是什么，所以我怎么画都可以。来看那板，他画的是这样。
他画了一个非常漂亮的这个图，可以传阅给你们看，他一下子就画出来。大家看一下，他画的比我黑板上还要漂亮，你们一定要看一次，什么刻度都没有，因为他知道重点在哪里。还有你最重要的是下面要贴，对，为什么会贴？因为平方之后它的变化几乎没有，不是吗？你越靠近零的时候，你越靠近零的时候，代表你的数字很小嘛，你的数字很小，你的数字很小，平方之后更小，哎，对不对？对，听懂我在讲什么？所以当你的数字很小很小很小的时候，你会非常的贴住这个地方，因为它根本几乎长不上去了，但它还是有在长，所以你们会画出，就是我今天给你们的，你们会看到你的图几乎贴下面才上去的，几乎是完全的跟下面贴住，最后才好不容易才上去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你注意看它上面的，我下面的给你的一大格是0.001呢，我给你的下面那个一大格最大的那一格，它才0.001而已呢，所以你画起来的感觉会几乎那个点几乎跟这条线贴在一起的，可是你心里面要很清楚，它根本没有贴。可是以我们的笔触，以我们的眼睛的解析度，我已经无法分辨了。好，请你们修正你们刚刚画的图就好，不需要重画，修正就好，就是把这个地方做修正就好，把这个地方做修正就好，把它修正。然后你要小心的意思，你还要小心一件事情，你注意看那个，不是，因为我突然忘记他叫什么名字，佩璇。你要注意哦，从这里开始往外，小心你的图哦，你的图我就会担心。林伟成的图为什么会担心呢？你记住哦，你画的时候要怎么画？要越来越开，越来越宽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有一种往内包的感觉，就错掉了，对不对？往内包是圆的感觉嘛，对不对？可它不是哦，抛物线是往外越来越开哦。所以你会看到我给你们的图形，从昨天到今天给你的图，它是越来越开，越往外面越来越开。好 ，OK， 接下来请你们进行第七页，完成的人进行第七页，还没完成的请你仔细的把它完成。这一页很难，这一页是关键。二次函数的重点在这一页，这一页学起来，其他都起来了，就学一半了。这一页起来就学一半了，慢慢来就好。请看第七页，完成之后就看那个回去讲义的第七页，把题目认真看懂哦，自己先看一下，看你能够写到什么程度，把题目看懂，慢慢把题目看懂，慢慢把题目看懂，慢慢把题目看懂。再检查一次，你的表格跟关系是对不起。你确定它这里仍然是零吗？
好的开始，很棒。先填表格，关系式是最难的，你要先填表格。来，你们两个起来，起来一下，哎，起来，过来这边。拿一个板擦。来，来，同学全部看我们这里。来，我们拿一样高。啊，我说掉下去的时候，你们就掉，这样。请问一下，我们三个东西一样掉下来，对不对？啊，我比他们慢，对不对？我记录了时间。他们两个是一起吗？也好像有差一点点，林伟成比较快一点。来，再一次，再一次。我喊。你要在我还没喊之前就要掉。都说大声，我听到了。你要在我还没好之前掉。太大力。没有，我都听到了。知道在讲什么？一二三，我一的时候你就要放。好，那个我们三个要放板擦，好，好。一、二、三。哎，一、二、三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你们两个应该喊到三的时候才可以放，对不对？结果呢？他偷跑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？他是准时，对不对？他是准时吗？没有，我2.5就放了。我没有特别关注他，因为我特别关注他。啊，他2.5就放了。黄凯成，我们都看黄凯成，因为特别跟他讲。等一下。他当他听到了吗？等一下。等一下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先回座。等一下，很重要。来看我这里。对不起，这个，因为你没有关起来。插马灯。来，我们注意看哦，这个比较重。这样是比较好了。比较高。哎呦喂！听声音。老师，你要让他们起点是一样的地方。听声音。可以吗？老师，你不要砸自己哦。是那个铅笔盒哎。一样吗？一样。有看到吗？为什么？跟那个没有关系。恭喜赶快呢。好。来，谢谢。跟那个没有关系。来，基本上这两个的空气阻力差不多，所以受到空气的影响力不会影响太大。如果是棉花就有可能。对，因为它棉花，大。空气阻力对它影响力就会很大，所以它掉下来有可能会因为棉花比不是因为它比较轻哦。两个如果一样都是1公斤重，大小一样，我可以把棉花压到那个方方块块压得很扎实嘛。我一样把它掉下来，他们两个还是会一起下来。对。我那个你们这边，我中午有机会我再播一个影片给你们看。好。一个铁块跟一根那个棉花棒。那个叫做羽毛，两个一起掉下来，一起落地。对啊，那个是一个。那时候他是把那个空气全部抽掉变真空，所以完全不需要考虑空气阻力。那刚刚我在做的这个实验，他们两个基本上空气对他的阻力有限，对他们两个的差异性不大，所以他们唯一受到的力气就是地心引力，因为他们两个受到的力气一样，所以他们两个下来的加速度是一样的，跟他们的长相无关。
了解在讲什么？好，这很重要、哦、所以呢，基本上我这两个东西，注意听哦，我这两个东西只要高度一样，我掉下来的速度一定是一样的，可以哦。再来，我一个比较早，一个比较晚，一定不一样。所谓的不一样是不一样在哪里？他们掉下来的速度，速度不一样吗？再一次哦，再一次哦，我两个一样高，我这个先放，再放这个，掉下来的速度会不一样吗？一样，早晚放而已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东西先放，我这个东西如果慢了3秒才放，这个所记录到的时间会比它怎样？慢三秒。所以这个记录的时间如果是10的时候开始放，它就会是被记录多少？什么时候开始放？再一次，慢慢的。我们做研究都一样，做任何事情都一样，我必须要做记录嘛，对不对？我这两样东西，这个先放，这个放的那一瞬间，它开始计时。我放手之后，它就开始计时。所以它是会读到0秒，对不对？放的时候它开始计时了嘛，然后就开始掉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呢，我3秒之后才放，请问一下，它记录到的会是什么？3秒，不是吗？对不对？是减，好，等一下慢慢来。加什么的？我记录到的时间，以我记录到的时间来讲。这两个一起掉的话，他们的记录时间都一样，不是吗？什么时间、什么距离、什么时间、什么距离，是不是都一模一样？可是，如果我另外那一个慢放了3秒钟，你的记录会呈现什么样子？慢三秒。这个就是甲乙丙的哪一个图？你告诉我是哪一个图？甲乙还是丙？记录的时间。记录的时间哦，甲都已经解了，甲是准时的。等一下，甲乙丙，甲是准时，对不对？到底是丙偷跑还是乙偷跑？哪一个是慢放？丙还是乙？乙偷跑，丙是慢放的。乙偷跑。妈妈，你们想清楚哦，想清楚。再一次，他负责计时，对不对？他负责计时，注意听呢，把它听清楚。他负责计时，你就从零开始念。我说计时开始，你就开始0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之类的。好，开始。他开始被记录的时间是什么时候？再一次，我没听到。他要负责记录，他是负责按码表。他老说的是丙。再一次哦，他负责写，因为他要看，你看他要看嘛，对不对？他负责按码表，他要看他的时间，他要看他的码表来做记录，对不对？对了哈、哦，再一次，我要高一点，不然你好像。一下子就没了，不然你读快一点啊！你读快点，假设快一点。其实这个从这里掉下来根本不到一秒，0.多秒。我在那边影响不到，因为不够高。那个101大楼掉下来那天算过了才8秒而已，我那天算过了，那天我不是算给你们看，我只是没有告诉你我怎么算的而已。101从楼顶掉下来，303公尺掉下来只需要8秒钟。好，你就读快一点。我开始放，你就读快一点，这样。放你要小心。你看，还是反应不过来，对不对？再快一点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请问一下，他在记录我的东西的时候，他会从几秒开始记录？一。等一下。好，再一次。我这个一放的时候，他是会记录零。会从零开始嘛，对不对？
这一个呢？放手那一瞬间是几秒？三秒，不是吗？这个掉了一秒之后，这个掉了一秒之后的高度在这里，它是不是一秒？然后记这个高度，对不对？本来在这里没有距离，对不对？一秒后掉了这个距离，所以它会记录一有这么远，对不对？那它呢？三秒的时候在这里，对不对？三秒跟它同高度，对不对？一秒后是不是跟它同样的高度？了解我在讲什么吗？所以它会怎么记录？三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？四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啊，它是什么？零这个位置，一的时候这个位置，对不对？二的时候它是这个位置，它要多少才会是那个位置？三。先下课。谢谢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